联发科董事长蔡明介半导体协会顾问的身份发表 IC 设计产业政策白皮书，喊出政府至少要再投入100亿元的规模来协助产业界。台湾的人才问题，这个因为过去教改政策的后遗症，那另外还有少子化，还有国际中国大陆的恶性挖角的这些问题等等，这是未来。 挑战里头最大的问题。台湾在 IC 的设计业有全球18%的市占率，但现在面临人才短缺，还有中国三倍星恶性挖角等问题。身为 IC 设计产业领头羊的联发科，串联电子大厂，包含群联、奇景光电、联咏等，拟定台湾史上首部由 IC 设计产业发起的政策白皮书，提出6大建言。蔡明介更呼吁，要政府尽速通过台湾版本的晶片法案。 所以我们期许政府应该推出完整的台湾晶片法案，哦，让能够兼具理解产业有政策的规划，那也有执行计划，来下决心好好推行。IC设计，坦白说，今年算是辛苦的，因为过去2年这个薪资的上涨，那你一到今年的这个营收跟获利的下来。 其实两边的拉锯压力蛮大的，但是我们公司今年还是会调薪，对，那奖金还是照发。欧美日大国动辄用高额补助奖励半导体在地化，台湾在 IC 设计布局也将面临重大挑战。透过政策白皮书，希望唤起政府的重视，规划全方位的半导体战略计划。镜新闻刘清煌、冠伟采访到。 立刻下载 镜新闻 App， 一手掌握新闻时事，尽善尽美，尽好新闻。